果你用便宜就便宜，你叫我鸡蛋倒就没有了。所以现在这边是 butter 144，加那个 UHT cream。那什么 ？UHT cream。手带着钢腿。然后这个呢，妹妹，然后巧克力。巧克力200g，这边呢主要是煮到巧克力跟牛奶油butter 跟 butter 油的。非常有地方，就只能看。然后这个的好吃不好吃呢？重点在我们用的巧克力。如果你舍得用55% 的巧克力，它苦甜巧克力的话，它的口感会更好了。鸡蛋也不要放啊。我们用 gas 的话是煮到它飞哦，煮到它旁边起泡泡啊，因为电磁炉会比较慢一点点。它是UHT cream 加butter。为什么这样烧呀？不要动啊，人家看到你哦，我不要点了。刚开始冒烟了，电磁炉。你拿来煮的啊？對，煮的。那平常用 gas 爐嚟講，咁咩就冇咯，要係咩用啊？就 butter 加係你 UHT 咯。這個是點的呀？點的是酸。嗱，佢哋搬啊嘛。搬好咩啊？看到佢點樣㗎？豆從嗰個入嚟啊？要豆放啲汁喺裏邊咯。哎，係㗎，你哋有呢個我8斤係嘛？我6斤。Người đó dùng sao bà luôn bị bạch tên nha mà. Bạch tên nha họ. Sao nha mà.
搅拌均匀，糖67g，67。然后最后是这边是有低粉、可粉，还有icing sugar， 糖粉哦，刚才跟你讲的还有soda，4样，对。然后全部低筋粉100咯，然后soda是10g罢了的，然后icing sugar 是50g， 然后 cocoa powder 是27g。cocoa powder 因为 cocoa powder 是用，通常你们去那个 ingredient shop 都是无糖的咯，我们通常都是用无糖的可可粉咯，这样吃起来呢它就没有这样甜。然后如果说你自己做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巧克力，我们从那种瓦哈拿他们买的那种好的，你可以买来做，它口感就会更香哦。这个different在我们的巧克力。那如果说我们自己打那个 muffin， 我们用的 butter 好一点，它自然而然就会好吃一点，香一点。那好的 butter 什么牌子？好的 butter 牌子很多，有些你去那个你去 Tesco 不是青色的分一个7块多8块多那一种的，还250个，那种也不错。那个做 butter cake 真是非常香。不然说你用什么牌子？Normally butter cake 可以吗？butter cup 啊？那个其实也不错了的。其实这样就好了。完全到它没有颗粒啊。然后这个呢，看你自己，如果你烤的时候它里边它上面一层然后我烤的，你看上面一层就是它有点结皮再多个2分钟3分钟就说话是 OK 了。然后通常这个是热吃的啦，然后你热倒扣出来一切一定是两种，一定是有点爆浆的感觉。这个你们可以，因为我是被这烤箱偶像不会，然后你可以拍它，因为它可以拍它这个来吃，然后拍旁边，因为它比较。你可以看早上来做好，你多再出来做好。因为你用纸袋没有这样肮脏那我们下面剪一个洞，按这个螺丝放对。7分满8分满就 OK 了。7分8分。这个 blueberry muffin。这 muffin 起来的这是关于的。The bag is a signature cupcake. One is $2.你讲阿文嘛？讲这里的哈。
你要拿回去种吗？可以。因为我不要带回去了，这样。我装进这个给你，你回去帮。你看，因为你可以看到它慢慢开始。也拍呀，我就拍到我。